在去买法服，这是我们旧的。哦耶 ！Morris， 好奇怪啊，真的好奇怪。太像了。修毛是，要修啊！弄什么闪电盘？剃线，切刘海，切刘海。闪电，有感觉，有感觉。来点金鱼，我来一只新的，来一只新的。好高哦！哦 ，couple。等一下，我家跑我这边冲过来，应该跟你爆拉。来了！他很温柔。哇，跑步！哇，他腿好开哦！有录到吗？有。我第一次看骆驼跑步哎。把声感，把声插不进去。我是不会帮你们上特效的，上字幕。然后你就反正全部都爆炸就好。我帮我上一个爆炸。我是不会帮你们上特效的。好有道理。嘴圆肉好恶，挺吃不动了。太爽了，会不会太爽？真的假的？哎，谁睡着？又到点心时间。我是觉得河滨蛮舒服，但我觉得可以考虑。我们走走停停，一直坐的，很好开。喂，跟大家说声拜。谢谢。这就是那个喝奇怪东西的男生。哇！他什么都不动，而且好像睡觉的感觉。无界犀牛吧？大家都很认真。有水池。怎么会有人发明动物园这种东西？我觉得其实蛮惨的。我没想那么远呢，我没喝吧。超喜欢带发箍的，我有病。你有病，我有病，好表演哦！傻眼。
头好痒。